耶，小坝不错。这个地方太浅了，都能看到底了。这个地方太浅，那边是下网的。你看，我们也上对面吧，不行，走。这边就安静多了，这情况，对吧？你钓怎么样？还行。是你钓比下边钓那个大一点儿。这钓多长时间钓这么多？不到1个小时。那还可以，还行。是那个花池那个小朋友啊，对。你啊？啊。哎呀，我天天看你的，我天天搞这个那个。我们都是瞎钓，瞎钓。在那个坝底下，我看口要快一点。那个流水快。对，就是流水。你这边流水吧？这边不流水。不流水。活动量大点个，人那个鱼，它的鱼多。啊，这边鱼大一点。这边有大的。有大的。哦，你这地方也行，这边是个水口。不这个浅。啊，这个大概有多深？还行，有1.5米了，接近2米了。那我在这边钓，我看看这位置行不行？行，也就到这儿，这里面就没法钓了，跟那个大哥得挨在一起了，没办法，在这儿钓，这地方也得用钓台。不过这边整体舒服一点，舒服一点是一点。咱们就在这边钓吧，就在这边钓。钓台弄完了，先开饵，先把饵料开了。呀，啊，得用6.3米。没口了。行，那我就用6.3米。我一开始觉得用5.4米就行。全在中间。中间我这边全是冰，我先用6.3米吧，待会儿冰化的话再用这个长的，没口的话再用长的嘛，对吧？先开饵料吧。我开饵就挺简单，就是，哎，跟我只能仅供参考。一份4号节，这个时候也没必要开多，再加一份6号节，这2个就是浓腥的，腥味比较大，然后。它的腥味比较大，但是它味道比较小，然后再加这个钢蛋，它这个味道大。你像夏天的时候、秋天的时候一般很少用，就是鱼不开口的时候、不爱开口的时候多加点。哎，这个味道挺大的。这3种其实就行。如果说你感觉它开口不太好，或者说入口不太好的话，就加一点4季，拉出来更舒服一点。也不用加多，也少加，加一点，这就行了。这时候一定要用温水啊，这是温水出刺快。对，温水出刺快。对，你看这种水温一点，不要太烫就行。还有一个就是这时候开饵的话，把水给它多加一点，多加点水，它出丝出得更好。然后再开一点点这个窝料，你像盆里有这么一点水就行，有这么一点水。然后再把这个小米给它加进去，啊，2袋小米就能用1天，多了也没啥用，它就是起个留鱼作用。这个留鱼很好了。对，就是有2袋小米就够，然后再加点粉饵进去，你就所有的鲫鱼饵其实都行，有这种片状、粉状的，加点进去。加这个粉饵，一方面就是可以诱鱼游得更快一点，因为它里边有这个粉状，还有这个片状，它诱鱼速度更快。还一方面，我们加点粉饵进去，你能捏到钩上去。啊，对，然后这样你像窝料也开完了，饵料也开完了，你就再去准备啊就行了。不走水的话，就直接捏到这个铅皮座上就行。
有这么2个就行，剩下的回头补锅用就行。看着这么多也不用一次全用光，就把它拿出来一部分，然后手上沾一点水，然后把这饵料再打一遍。你用不用面饵？我是。我建议你也用点面饵。行，我给你点吧。行。你那个，你老用纯虫的话钓不好。啊。我给你打一下，你把这些用这些吧。就是我感觉加点这种味道大的又愉快。我没买的那种，咱没吃过。它主要是这属于一个老产品，啊，很多都不知道。哎，好，谢谢哈。好嘞，好。今天的话，杆子我是用的一个6.3米啊，主线的话是0.8，然后子线的话打算用到一个0.2号、0.25这样，然后4号的锈钩。美好的一天从第一杆开始了。耶，解口了，小鲫鱼，第一尾，解口就把上钩拉的略微大一点，下边略微小一点，这样钓。哎，上顶了，还在上顶，下顿，这个口比较明显。耶，双尾，你看你用虫饵不如面饵快来。换吧，1、3目，2目，哎，顿口，这个顿口很明显，这个顿口漂亮。接着就下去。顿口了，哎，有反应了，逗一下它就有反应。哎，真接住了，你看，这双尾可以，双飞的，双飞了啊！这鱼现在是越钓越快，钓一钓，这个鱼太能吃了。很能吃，下就一口。用这个面饵比这个虫饵幼鱼速度要快。它吃口也明显。对，它吃口也大。你看，这鱼虽然说是不大，但是力气还是有的。这个还不小呀，这小学的，这个是。加点钢蛋，它就是味道大一点。大一点它幼鱼好一点。这个很明显了，这个。行吧。找到爆链的感觉了。是的。好天了，不错的感觉了。过瘾就行。走的时候给你2包，你回头用。在这边没有卖的呢，我看了。他就是一般吧，都不知道这个饵的。呀，真漂亮，这个大一点，这个有手感的啊，这一个才能有手感。呀，过来，真有劲儿。